开始讲第四式，金钩手。就是金钩手由两个动作组成，第一个动作提起上岸桨，第二个动作钩手上推。先演示一下。反面，分解动作，提左旗上顶，双手成掌，向岸与旗两侧向岸。第二个动作，左弓步勾手上推，左脚飞落成弓步，双手变向前直推，双高手向前直推。要领，提起时，右脚微屈，重心下移，击针点击，提起切顶对方腹部，欺骗对方按住，反用双手按住对方，双手向下，再变高手刺激对方，这个就是。再反面一下，提起，